绝佳2024庶民大头家，来看到美猪被发现，竟然被装成了加拿大猪来卖给大家呀！但是现在阁揆承建人邀功说，你看是中央主动稽查哟。但网友就质疑了，你又不肯标示来记，然后呢也不告诉大家流向，这难道不是护航来猪吗？另外，在过去赖清德他高举着台独万岁，但是现在呢，在变成了在搞台湾国庆了，叫做台湾 National Day。问题是，怎么在美国却乖乖的用 ROC， 怎么不在美国秀台湾 National Day 呢？我们都要一起来讨论。问教来宾，第一位是立法委员郑丽文，大家好；前台南市议员谢龙介，大家平安；资深媒体人郑诗成，远仪大家好；以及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桃园被查出有两家厂商啊，竟然把美猪标示改成了加拿大猪和英国猪来出售。台中市政府就追查出境内有81家餐厅业者中标，全都是已经没有库存了，表示这些美猪早就都已经被老百姓给吃下肚。那么从进口蛋到美猪都爆出了洗产地疑虑，结果呢，承建人阁揆竟然邀功，他说这是中央主动联合地方来稽查，才揪出了不孝的业者。问题是业者6月份就已经进货，但政府现在才查获业者洗产地，而且还已经没有库存了。像这样的管理和稽查效率，真的很值得拿来说嘴吗？赖世葆委员痛批说，被查到的只是冰山一角啊，那其他没有查出来的又是什么光景呢？他更质疑了，美猪现在只要加工就可以跟原产地脱钩，根本是自欺欺人。难道这不算是政府和厂商联合起来蒙骗百姓吗？那你又不标来记，又不肯告诉他这个美猪的流向，这样子难道不是在护航吗？李文，就感觉这个政府就是一连串的诈术，想说用诈术来蒙混就可以过关了。那不是民进党从陈吉仲上上下下苏贞昌蔡英文都告诉我们吃来猪好棒棒吗？不但对身体没有任何的坏处，还可以增加台湾的国际能见度。那既然这样子，为什么还怕大家知道说那个是来猪呢？怕什么呢？那如果说今天老百姓都不想吃不敢吃，那为什么当时我们的政府不愿意帮我们把关呢？好啦，在野党不就告诉你了吗？你怎么可能可以真的稽查通通都到位呢？一定到时候会有很多的问题嘛。果然现在问题出现了，那你还好意思说哦，就是因为我们出去查所以才查到的嘛？然后现在甚至于活猪运到台湾再变成这个猪肉啊，猪内脏啊，啊，就变成是台湾猪了，真的是太好笑了吧！用这样子的方式来自欺欺人、鱼目混珠，那当时为什么不跟美国人讲清楚呢？啊，这样子美猪有比较好卖吗？有比较有助于美猪进入台湾的市场吗？绕了这么大的一圈，牺牲掉了整个政府的公信力，也牺牲掉了我们的食安，换来的是什么？我们来看一下。陶师傅抓包有进口商洗产地，把10万公斤的美猪混合肉片改标成英国猪，流入全台15县市的餐厅、火锅店，恐怕已经被消费者给吃下肚。而中央始终不公开美猪和来猪流向，把责任甩过给地方。进口肉的流向，我们有一个非追不可的系统，哈、哦，它只要这一个密码进去的话，大家都可以查得到。地方查不到，因为在源头嘛，海关第一关进来就洗产地了，要求监察院彻查渎职了。夸张是中央畜产会拿公帑3亿补贴猪肉进口商每公斤6元，而美猪从4月底从原本只有759公吨，到这个月一口气暴涨进口10452公吨，足足暴涨了10倍之多。花我们的钱补助进口商，然后进口商把它洗产地拿到火锅店、餐厅给大家吃。助纣为虐，瑞腾国际有限公司第一手进口商，然后洗产地的就是他，通通吃啊！这个就是哦，鸡蛋的超市的，这个是坑人民吃开来图利啊！这些进口美猪的厂商啊，农委会说3亿补贴是为了平稳猪价，但猪农说这是你狂挺进口猪，结果是打压台湾猪。中秋佳节的那个一个礼拜猪价跌是81、2块，农民是亏钱的。我所进到低吧，
等于打压农民了。猪农有10000多户，现在剩下5000多户。莱猪到底去了哪？中央明令不准标示莱猪，也不公布流向，而厂商怕美猪没人买就洗产地，难道是政府联合厂商欺骗百姓？而网友炸锅痛骂，台湾人买鸡蛋都会被骗，竟然连吃猪肉也会被骗，而莱猪这么棒，蔡政府为什么不准标示？不是只标示美猪以外，那个来剂更要标示清楚。啊，这么个花生美猪洗产地，啊，你冷行，你们出来道歉，黑马加低拐。道歉以外，把食安赶快把关好，这才是人民所要的啦。为何放任美猪洗产地？是不是图利美国业者？农业部神隐不回应。而从鸡蛋到猪肉，食安风暴连环爆，只有主管机关始终淡定，仿佛没看到。好，我们看到抓到了吧？好，南投还有台中都抓到了。南投有2家餐厅被查出来，好，它就是美猪，但是呢洗了产地了，变成是英国猪或者是加拿大猪。好，那另外呢，你看这是有1.6万多公斤哦，流入了台中的81家餐厅哎。好，所以台中市政府呢去稽查的时候被发现了。好，果然是不是又被大家预言中了？这本来就是会发生的事情嘛。你在海关的部分，你根本你连去叫你去美国查厂你都不去查，你在海关怎么会查得了呢？你根本还助纣为虐，可以洗产地，什么叫做实质转型？然后现在呢大家毛起来帮你转型啊。好，搞得大家连猪都不敢吃了，因为台湾猪真的是台湾猪吗？好，侯友宜就说了，民以食为天啊，政府就应该以民为天。还有什么事情比餐桌上摆的东西你都不知道能不能吃？猪肉也不知道能不能吃，鸡蛋也不知道能不能吃，实在是太离谱了。人民最基本的要求就是吃得安心，欺骗人民比无能更可恶。赖世宝也说，美猪混了加因两国的肉品，消费者恐怕已经全部吃下肚了。被查到的根本就只是冰山的一角，那没查到的呢？可想而知是什么光景。业者进口美猪在台湾加工就可以实质转型，真的太离谱了。所以美国猪肉呢，在台湾做好了之后就变台湾香肠了啊！所以呢，就跟原产地脱钩了，标示台湾加工，根本自欺欺人，是政府跟厂商联合起来欺蒙百姓呐、啊。好，可是呢，我们看到今天呢，食药署跟陈建仁是怎么说的呢？食药署说，美猪跟其他的进口猪都没有检出莱克多巴胺，所以台湾没有莱猪啊。你很奇怪呢，啊，你不是说吃莱猪好棒棒，没问题，又可以促进我们跟美国之间的感情，那你应该鼓励大家吃才对啊。啊，为什么才在这边讲说放心，台湾没有莱猪，台湾本来就没有莱猪啊，如果不是你们民进党一意孤行非要开放，我们本来就没有莱猪，台湾猪也不准养莱猪，偏偏你们要开放，搞得人仰马翻，然后现在再来告诉我们说你没有检出，谁要信啊？好，陈建仁则说，你看这个时候赶快跳出来邀功，说是我们中央卫福部发现资料有误之后与地方联合稽查，所以意思就是说喜欢中庸，好，不是地方查出来的，你们以为是南投吗？你们以为是台中市政府吗？错，是我们卫福部叫地方去查的。好，那么呢，媒体呢在询问美猪的议题的时候呢，除了食药署之外，那请问农业部呢？农业部干嘛呢？农业部又不见躲起来了。农业部的畜牧师竟然回说，我们没有被授权发言，是叫你们闭嘴的是意思吗？所以你们被下了封口令吗？不准讲话吗？到底是怎么回事？好，卫福部长薛瑞元则说了，大家质疑啦，产地标示如果都做不到的话，谁还会相信政府呢？薛瑞元则说，进口肉的流向有一个系统，那食药署呢都会给地方账号密码，所以大家都查得到。所以意思就是说，只要地方认真查的话，其实就可以查得到。那么呢，有查到都是中央的功劳，就陈建仁讲的嘛。啊，如果没查到，都是地方的疏忽啊，不就是这个意思吗？那请问一下，你这个地方要怎么查？你去看到这个肉，你可以看得出来它是美国肉还是加拿大肉还是英国肉吗？啊，这三个国家刚好都是讲英文的，怎么看？那就是要在源头就要标清楚它的来源是何在嘛。那现在卫福部的意思是说，哦，我们都有标啊，你该另外给去看啊，甩锅甩得一干二净。那请问是哪个伟大的政府所发明的可以实质转型？哇，每样东西都可以实质转型啊，连在美国
出生长大吃美国水，吃美国喷啊，没有吃美国饲料，还有吃美国莱克多巴胺剂的哦，漂洋过海来到台湾，忽然变成台湾猪了，太好笑了吧？那你这不是吓死我了吗？那台湾的水饺、台湾的香肠、台湾的贡丸，原来可能都是实质转型，原来都是美国人弄起阿多啊，太离谱了吧？有这样子指鹿为马、自欺欺人吗？所以我才说嘛，简直就是诈术一天比一天翻新啊！我们的这个中央政府不只是假消息制造中心而已嘛，根本就是个诈骗集团的这个大本营啊！那台湾人怎么办啊？我们怎么照顾我们自己跟我们下一代的健康卫生呢？连肉商都坦承说，如果我标示成美猪，恐怕会没有人要买。意思就是说我洗产地是天经地义啊，因为人不为己，天诛地灭，当然要洗产地啦。好啦，是民众就是很怕吃到莱猪，所以不买美猪嘛。结果现在呢，却爆出原来美猪都被伪装成了加拿大猪或者是英国猪了。大家不是更担心会不会误食莱猪了吗？食药署就特别发了声明强调说，没有，台湾从2022到现在边境检验从来没有查出过莱猪。问题是现在蔡政府连最基本的产地标示和肉品流向都已经管不好了，那你挂保证说没有莱克多巴胺，大家真的会相信吗？秉哥，刚立文不小心讲说美国猪吃喷哦，其实我跟大家讲，如果是像古早一样猪都吃喷的话，那个肉质更好，反而没事，对，其实比现在好。现在其实现在猪肉为什么奇奇怪怪，就是因为人类添加了一大堆奇奇怪的东西，那些饲料都很奇怪，没错，反而比较不好。那我必须讲，我本来一直以为就是台湾有21世纪有七大这些迷思哦，那现在其中一个终于被破解了，你知道这个谜团就是台湾进口了这么多的莱猪，可是我们从美猪莱猪，可是我们从来都吃不到美猪莱猪，我们一直不知道跑哪里去。我以前一直以为是因为你看我们今年就进了10000多公吨啊，然后就进了10000多公吨之后，市面上没有半家在卖美猪，那所以我们的业者脑袋有问题，每次进来之后就把它扔掉。不然的话，为什么进来10000多吨都没有下文？然后现在终于查出来，可是大家以为是查出来了吗？请注意哦，我们现在查出来10万多公斤，听起来很多，对不对？10万多公斤才100吨，哦，我们进了10000多吨，所以我们现在目前只查出1%，还有99%不知道流到哪里去，我们不晓得，这才是可怕的地方。我记得当年我们在争论这个事情的时候，我们的张雅琴大主播还曾经发一篇文说，啊，这个东西到底有什么好吵的？不喜欢吃美猪，不喜欢吃莱猪，你就不要吃啊，你自己选择就好。我当时在讲你是幼稚园逻辑啊，请问一下，我们到底要怎么选择？我怎么分辨呢？你产地当时记不记得？他第一个不准你标示莱克多巴胺猪哦，然后第二个就是他不一定，像有一些产品，你只要加工之后就没有标示了。那请问一下，我到底要怎么分辨？然后张雅琴当时还振振有词，就现在不就出来了吗？张雅琴大主播，你是不是欠全台湾人一个道歉？大家就是分辨不出来啊！多少人已经吃下肚了？而且我跟你讲，我认为我也吃下肚了，因为你以为只有在中部会有吗？10万不是1万多吨呢、欸？10000多吨到处全部都是啊，各种加工品的大概都有。而且我跟你讲，这个厂商不只是单纯标示错误而已哦。你美猪冒充英猪跟加拿大猪，那个价钱就差多少？我讲实在话，如果是特别是一种名种猪的话，那个价钱差更多，所以这是非常恶劣的一种行为啊。然后食药署现在还振振有词，我跟你讲，前两天他不是把那个抓到的那个肉拿去验，说这两天会得到答案。我当时就说，跟你放心保证，一定不会验出莱克多巴胺。你看，事实证明了验不出来，理由很简单啊，因为美国厂商现在都知道，他在猪要出口之前，要宰杀之前，他都会先放个几天，就让他那个莱克多巴胺去化掉。所以你验不出来，可是我们现在食药署的定义是什么？我只要验不出来它有莱克多巴胺猪，它就不是莱猪。可是抱歉，我认为只要吃过莱克多巴胺猪，它就是莱猪。对，我认为是这样。所以这是认知不同，那谁在认知作战，我就不知道。那我觉得食药署最好笑，薛岳元竟然讲说，我们都有给地方政府账号密码，给地方政府账号密码好像都不干你的事这样。我想请教一件事情，就是我一开始说的谜团呢，我们进口了10000多吨，可是市面上一家都没有在卖美猪，结果你食药署都不觉得奇怪，你食药署为什么不去查？正常的食药署应该觉得说，明明我进了这么多美猪，为什么没有人在卖？那我要去查这流向。结果不是，结果是地方抓到了之后，你赶快说，哎，我们配合你抓的。
你现在是怎样？你现在跟 NCC 一样不告不理，就是是变这样吗？哎，食药署这是你基本的职责，哎，你要负责厂商，不是厂商进来之后你就不管他了，你还是要负责监管的。你开什么玩笑？那现在食药署其实摆明跟你讲，我就是摆烂，我就烂，不然怎样？反正他现在就是，除非出问题我才要查，没出问题我就不查。为什么？其实理由很简单，因为这是美国爸爸的东西，他就是要帮美国爸爸推销这些东西。我最不能理解的就是，哎，美猪本来就比台猪便宜很多，结果我们为了要让他进口，我们居然还补贴他3亿。请问为什么要去补贴他？你有这3亿元，你补贴台湾猪农不是更好？但结果为了你还要刺激厂商愿意把美猪进口来，为什么要刺激他进口？他本来就比我们便宜耶，那为什么他不愿意进口？其实理由很简单，因为美猪没有人要吃嘛，大家都不想吃美猪嘛。我第一个讲，美猪口感本身就比较差，就比较不好吃，然后再来你又有莱克多巴胺疑虑，那而且莱克多巴胺疑虑当年还是你民进党教我们的，不就是这样吗？不然我也不知道什么叫莱克多巴胺。所以这一切都是民进党造的孽，然后民进党自己造的孽之后，现在又被美国爸爸挟制，要当美国爸爸的 sales， 天天帮他推销莱克多安猪。我真的觉得这个政府如果不赶快换掉，我跟你讲，我之前认为，我在你们节目讲，蔡英文已经抽了4毒了，他马上就要第5毒就要出现。我跟你讲，保证下一任赖清德一定在接力继续再弄进来，之前恐怕不止5毒，搞不好10毒都把你弄进来。我觉得真的很恶劣，就是大家以前都会小心说贡丸啦，这种加工品也许可能比较会被掺进了美猪或者是莱猪，结果现在发现原来火锅肉片也是重组肉做的，然后呢他竟然还把它偷偷标成了是加拿大猪或是英国猪，那不是每个人都很容易就中招了吗？今年的一到五月份美猪进口的是1345吨哦，结果到了10月3号，美猪的进口量呢竟然已经变成了10430吨了，等于是成长770%，翻了7倍呀！好，美国甚至是跃升成为了我们的进口猪的第三大来源产地。蓝营就指控了，美猪在6月之后啊，进口量突然暴增飙高，就是因为畜产会砸下3亿元来补助进口猪肉，每公斤补贴6块钱呢。理由说是要稳定国内的猪价。问题是现在猪肉批发价格还是一样在80到90块之间，在高档根本没有平抑猪价呀。而养猪协会的理事长刚刚你看到了跳出来痛批，他说，台湾猪的占比呢，从90%已经降到30%了啊，80%了。认为这个政策根本就是害死了台湾猪。结果我们的畜产会还发声明说，哎，补贴进口猪的政策在稳定猪价还有满足民众的需求上已经展现出了成效喽。所以如果政府真的做得这么好，那为什么越来越多猪农不想养猪，都干脆退出市场了？而我们的本土猪好像还是一样贵，有变得比较便宜吗？龙介兄，就是确实是退场啊，部分退场，就是说。这个政府都 OK 的哈，我们切快筛他赚快筛，切口罩他赚口罩，切疫苗他赚疫苗，然后我们切电绿能发电他绿能发财，切蛋他搞个50万的公司他又要赚蛋，欠低吧，伊要个赚低吧，这补助内底无贵，啊，欠武器，嘿，伊要赚武器，不落加出来弄做大条的，他什么都要赚啊。那整个你7月就已经知道这些数据，你为什么9月才给地方去查？你还我们多吃了2个多月，好，那3亿的补助就表示要补助5万吨了，5万吨啊、哦。那我们不讲5万吨，就到9月已经进来12000多公吨，就是2400万公斤了，2400万公斤。各位，你现在所看到的，你我他我们每个人。到9月，我们已经吃下超过半公斤了，进口的哦，美猪哦，安尼有严重不？安尼无严重？你知道为什么美猪当时我们顾虑就是会影响它进口蛋？你看它就把整个蛋农的产业搞挂了嘛，很多人不养蛋，嘉义彰化很多蛋农我不养，我没合啊。那饲料涨价，你饲料不管控，你不补贴，那关税你不减。然后你偏偏去进口巴西的蛋进来，打趴了我们的蛋农。好，现在一样，猪农一样啊。你想想哦，莱克多巴胺的猪啊，跟没有有吃没有吃，我们台湾的猪也是美国的品种哦。
所以你讲诶，美国猪也变台湾猪先了，它是美国的种猪拿回来打生的，为什么它的长肉率比较快？可是，在台湾，因为你没有莱克多巴胺，所以你的长肉率又比在同样的品种的猪在美国比较慢。你要养150天到180天，平常通常我们这边是养180天，那你在美国要长到一样100公斤。他只要155天，他少养了25天，就有莱克多巴胺跟没有莱克多巴胺。你看，少吃几家低，少吃了你25天的饲料，你省多少成本？再来25天的管理成本，你提前25天就可以出货去屠宰，所以他们相当有竞争力。你还补贴他1公斤6块钱，那你不是要打趴这些猪农？养猪工会，我讲，如果你不出来讲话，以后我就没被停你了。你每次要控制，他們都會去找我，你聽喔，他說你比較會說，你比較會說，他們會，你不可能這樣，你整個把整個豬農啊，整個產業啊，現在我們很多豬農都想要升級，你不要看他們養豬喔，他連那個飼料來刀啊上都主動的嘛，喔，那大家也在想說，怎麼去控制成本，然後讓消費者吃到最好的豬肉，你現在不是，美國的禮拜，你源頭不管控，你7月就掌控到名单，你到了9月才给地方去查，你什么意思？然后说这是我们的功劳，我们掌控，卖来去讨。哦，你讲白茶话拢白捞光呢啊！所以整个你要了解说，我们这一次他为什么要补助，蛋为什么要补助？所以去查看这间公司，进口的这间公司到底上面哪个公司领了最多的补助，跟民进党又是什么关系嘛？因为朱龙已经在讲。我去肉店，我到传统市场去哦，连那个肉店迄台地的欧巴桑就对啦，那小姐吼，迄说啊，甲我讲，娘家啊，你著去讲的啦，补6块，免那去挖落去。他本来就成本比较便宜的，他进口进来又可以洗产地，又可以把它洗成跟我们台湾猪一样，你又补贴他6块钱，啊，你叫台湾的猪农，这个整个产业下来，然后这些殷实的商人。我们台南的肉色粉，我跟你讲，你讲我也吃到买了。台南的肉色粉，伊是真正台湾猪，而且哈、哦，从一斤哦，一台斤35，去年涨到70，今年回到55块，成本涨了60%哎。但是他伊唔是讲55你去买了哦，你要先拿10万或15万去，然后他送货，送到你15万拿完了，你要先把钱汇过去。是欠嘛用啊？大家在抢台湾猪嘛，即马有几个恁安尼报了，大家都会怕进口猪肉，所以台湾猪会更夯。以前我都劝大家说，你要煮，你只要到台传统市场买温体猪，迄保证无莱克多巴胺的。可是包括水饺、肉头讲完，以前我头久还搁伫车头买一支大肠包小肠，95块，一组95块，大肠包小肠啊。啊！我即马阁互伊讲过，我啊惨啊！迄几年前一定唔知是，敢是进口的，我嘛唔知。美国猪吧？对吧？所以你要，我跟你讲，我们你要平抑物价，我们支持你。可是你这样会搞死整个养猪产业。好了，美猪被爆出原来根本就装成了加拿大猪来贩卖，结果呢传出了媒体询问农业部的官员，结果呢畜牧司竟然回答说我们没有被授权发言哦，就连新闻联络人呢不接电话就是不接。好了，问题是陈建仁不是说这是中央主动发起稽查才揪出了不法的业者吗？那政府怎么不赶快大内宣，结果反而躲起来神隐不接电话了呢？好，薛瑞元今天就说啦，地方你自己可以查流向啊，而且我还给你账号密码呀。问题是，请问你的系统里面有把所谓的海关跟畜产会的资料输入进去吗？地方能够拿得到吗？而当初承诺会把关美猪的不是蔡政府还有民进党吗？怎么现在变成地方政府的责任呢？石成哥，你知道哈、啊？当年我们曾经进口美国的火鸡翅，那个火鸡翅啊，看起来像侏罗纪公园里面那个恐龙的翅，后来就没有卖掉，后来整个都退运啊。那我觉得我刚刚非常赞同韩冰的看法，你知道吗？我们进口美国猪肉，我们得消费才行。如果按照原来民进党答应我们的，这样的一个监督的模式，就跟刚刚这个龙介兄讲的一样啊，
我们要吃的是台湾温体猪啊，我们才不要吃美国猪了。所以，哎，有美国猪的我们就不要啊。可是现在呢，美国猪进来之后，它装成台湾猪，然后呢，一万多个，五月的时候呢是1345吨，然后呢，现在呢是10430吨。那我们说查到10万公斤，那其他的这个一万多吨到哪里去了？我怀疑大家都吃下肚了。所以你知道吗？就是这些美国猪肉靠着政府的掩护在我们民间流传，所以龙盖兄多吃到黑大肠包小肠，某一点嘛是美国的啊。我唔知。对啊，嗰只鸡嗰高成五块呢。啊，一只95块，可能是伊比利猪啦，比较贵。啊，还加拿大猪嘛？不是，我们现在台湾的食安已经没有安全了，就是我们不想吃到所谓的莱克多巴胺的猪，可是你没有办法，因为整个的猪到处乱跑，就跟鸡蛋一样。我们的政府完全没有章法，让我们吃到这些我们不想吃的猪，然后呢，我们想吃的猪肉呢，可能很多人就开始退出市场。为什么？因为美国猪肉它的成本比台湾猪肉便宜，你的竞争不过，还刚刚还就每斤还补助6块钱，所以很多台湾养猪人都不养。以后呢，我们能吃到台湾猪的机会会越来越少，然后美国猪装成台湾猪的几率会越来越高，以后我们的小朋友就尽吃到这些可能说没有含莱克多巴胺，就是在美国先处理过先养个几天再进口到台湾的猪，然后呢，我们的食安安全就在我们的心里面。为什么？我们政府为了去当美国的儿皇帝，要骗台湾的民众吃美国猪，这样子它能够继续销售进来啊。所以为什么从五月的1345吨变成十月的10430吨？我觉得这些猪肉都可能冒充成台湾猪进了我们的肚子里面，我们没有选择的余地，因为我们辨别不出来什么是台湾猪，什么是美国猪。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到庶民大头家。蔡政府把双十国庆称为台湾 National Day， 让马英九痛批这是他不愿意为台独背书，因此拒绝出席国庆大典。结果游锡堃还反向马英九颠三倒四。可是对比民进党在国内高喊台湾 National Day， 结果呢，我们的驻美代表处举办了国庆的活动，结果挂出了布条一看，哎，乖乖写着庆祝中华民国112年国庆，哎，就连英文写的也是 National Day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奇怪了，蔡政府为什么不敢比照国内把台湾 National Day 拿到美国去呢？难道是怕美国人怀疑赖清德吗？那么蔡政府一方面在国内偷渡台独，可是另外一方面在美国面前打了乖乖牌，这样的行为算不算是骗选票啊？立文，就是在骗选票啊，就是自己自嗨啊，自爽啊，然后也不知道在嗨什么，爽什么啊。如果说你今天那民进党好不容易完全执政了，这个时候不台独不制宪建国还在等什么呢？但是蔡英文早就已经公开声明过了啊，在他的任内8年绝对不会宣布台独啊。好啦，那又何必偷鸡摸狗的搞这种小招数呢？那有什么意义呢？你也不敢正式的制宪建国啊，你们的台独党纲不是写得非常清楚吗？神主牌上面都有刻啊，啊，回去看党纲就知道了啊，要怎么样制宪，要怎么样建国嘛？难道制宪建国就只有在每年10月10号这一天，在台湾里面自己把英文改成台湾 National Day 吗？好啦，你看这就叫做台湾 National Day。 然后呢，这也是为什么马总统很生气的原因呢、啊、连续2年告诉你不要这样子搞，你还要继续这样子搞，就是恶劣故意的嘛，劝不听，所以今年马总统就不去啦、啊、不然人家还以为我在帮你们背书咧，人家还以为蓝绿已经有共识了要改成台湾 National Day。 No， 不是这样的，台湾根本没有共识，我们有讨论过吗？我们有公投过吗？完全没有啊。身份证上面的名字可以随便你爱怎么写就怎么写吗？
13526看月份的，所以每年到了10月10号的时候，我们的名字就不叫中华民国了，莫名其妙啊。好啦，那如果真的这么伟大的话，那要不要去美国改呢？结果呢，嘿嘿，妙不妙？你不要以为蔡英文在台湾改成 National Day 是由美国撑腰哦，刚好相反，你看在美国乖的嘞 ，The Republic of China， 乖乖写 ROC， 庆祝中华民国112年国庆，完全不敢造次啊！那大事大事很差呀，追在台湾里头偷鸡摸狗偷偷改，啊，你刚有看到？这独派看了应该会更生气吧？然后呢，到美国呢，反而是 ROC 啦。所以在国际社会上面，你根本不敢动手脚嘛。然后美国呢，可见得美国是反对你搞这种一天到晚去偷踩红线，谁要帮你擦屁股善后就是美国啊。对，北京不高兴找谁算账？找华府算账嘛。那美国就很烦啦、就每次跟你民进党讲红线画在哪里，赖清德访美过境美国的时候，美国国务院不是一出来非常正式的说明说，赖清德此次过境美国完全是符合跟根据依照美国一中政策在走吗？赖清德敢反对吗？蔡英文敢吭声吗？我们最硬派的外交部长吴钊燮敢去跟美国更正吗？说你反对一中原则吗？这些人不敢吭，遇到美国不就是 只怕呢随时膝盖一软就要下跪了？那美国的态度不就很清楚了吗？一中嘛，那我们的一中就是中华民国，根据我们的宪法是中华民国宪法，我已经讲过了，为什么是十月十号这一天国庆日？因为十月十号辛亥革命啊，连十月十号辛亥革命你都可以把它搬去变成台湾国庆日，那你这个台独也做得未免太没有志气，太孬了吧？那你现在是不是很清楚了？那我是不知道啦，独派这样子就满意了，也不用自宪，也不用建国，台独这个问题根本不存在，这赖清德讲了啦。啊，我们只要每年十月十号那一天，在英文的时候偷偷把 ROC 拿下来，台湾放上去，而且只有在台湾哦，其他地方看不到哦，这样子就满意了。哦，原来台独这么容易打发，这么简单欺骗，哦，所以啦，民进党这一群人又可以同时领中华民国的心想，然后当中华民国的大官，啊，也不用台独建国，每次遇到老美就去交心表态，说我绝对不会台独，绝对不会台独，讲得这么大声，然后回来只要十月十号这一天改个台湾就可以交代了哦，安尼讲嘛摆落去，讲嘛就会当赢啊。哦，这不是笑话，什么才是笑话？赖清德昨天接受了日本的 NHK 还有读卖新闻的专访，提到啊，他当选之后要提升台日交流，并且负责任的维持两岸的现状。赖清德强调，台湾已经主权独立，如果不是主权独立，那怎么会有总统选举呢？所以不必再宣布台湾独立了。他的工作就是守护台湾的主权。问题是，他2024明明要参选的是中华民国的总统啊，中华民国的领土不是只有台湾，台湾什么时候是已经从其他地方独立出去了吗？而赖清德先前就说了，台湾总统要进白宫，被质疑是偷渡台独啊，这回对日媒的说法又该如何解读呢？龙介雄，哦，这伊专门的哈，清德兄一时要告你啊，满杯骗帽哈，你真正搞，他就是要搞台独，然后他不是选中华民国的总统，中华民国四个字很难从他的嘴巴讲出来。所以你以为我那个蒙的时候，我说那你不要跟我谈这个。今天我咨询的是自身，要谈台独跟中华民国。改天我们搭个舞台，我们来辩论。我告诉你，中华民国如何保护台湾？伊唔是啊，伊今仔就是安那台实质，伊就是要实质台独啊。所以美国人为什么这么不信任他？他说我们缺蛋的时候，金门有很多鸡蛋呢，金门也有养鸡啊。啊，金门的蛋不能进来，为什么？因为你离大陆太近了。哦，金门的猪肉，金门也有养猪，金门的猪肉也不能来，因为那边有非洲猪瘟呐。我问你，啊，金门是不是中华民国了？啊，因为台湾国的没有包括金门啊。哦，
啊，也不一定有马祖啊，啊，有没有澎湖嘛，不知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他是说一套做一套啊、哦。不过这张台湾独立是我好几年前再把它剖出来，在议会质询的时候，这是他在当国大代表的时候，哦，底下阿联基啊，然后所以我也个敢蒙。问他的说我就是务实的台独工作者，问过哪边书底下也敢问，这是他的理想。所以你看他跟我执行的时候，我跟他说的时候，张灿荣，我说张灿荣哦判刑了，我要去他看，你看你有没有，他就一直要逼我，你有没有支持他，你有没有支持他，这样就对了。请听啊，不用黑孤北论的少，你不用那么急，因为你把台湾独立内化成为你的信仰，这我是钦佩他们的勇气。是说早期主张台独的像彭明敏、张灿宏，是因为蒋介石那个时代你只要主张台湾独立是要枪毙的，可是到了这个时代是变成 界定在言论自由里面的言论自由的范畴，你可以谈，但是他是谈的比较出色，他是要把它实践。所以我问他说你准备牺牲多少人，你在台湾独立准备牺牲多少台湾乡亲？十班、二十班、四十班。如果牺牲了40万人，那可以换来台湾独立。这样我来，我报名，哦，没办法。然后你至于我们这个下一代的安危与不顾，你把它搞得兵凶战危，所以为什么在美国会变成 ROC？ 他知道老美这一次已经对赖清德极度不信任了，他认为他会是两岸擦枪走火的一个突锤的因素。没错，那中美之间呢，他又慢慢要缓和，拜登也要面临选举啊，是哥哥的选举重要还是你的选举重要？所以我现在高层逐渐在互访谈判的过程当中交流，而且可能习近平跟拜登恐怕在年底还会会面，所以不想打破这个棋是美国人在下的，那他们在台湾也想下一盘小棋，所以他讲日本安倍讲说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一公公对人一背翁，一年准你不那安倍是在公斤呢，那是安倍是用在日本在东亚的角度，台湾有事是日本有事，我要怎么处理？他就说我要联合有我的民主国家，好像联合日本跟美国一起对抗中国，他要有威慑力哦。他意思要招日本跟美国来跟大陆冤家，你听好，日本听一个口味都冷，你搞清楚状况、哦、是我在怕他，不是你在怕他。所以我对他理解这么多年，我不晓得赖清德怎么会对两岸三地美中台日之间的关系，而且对于台独他这么坚定，这么有信心。问题是他不怕武力对抗，这是最危险就在这里。他不怕擦枪走火，他不怕突锤，这是我最担心的地方就在这里。难道是因为他的子孙人都在美国吗？好，我们看到赖清德为了选总统，一下子说现在的国民是中华民国，然后跑到绿营的场子又说台湾总统要进白宫，等到被美国质疑台独色彩，又躲回了中华民国的背后。所以啊，就有人挖出了这张赖清德当年在国民大会高举“台湾独立万岁”标语的这个叫做历史的见证呐、啊。这张照片就是历史记录，就是过去的赖清德。好啦，所以如果说蓝营或是在野党天天拿出这张照片来提醒大家，那台独精神的真面目还能够藏得住吗？是整个你知道吗？讲到日本、哦、我们绝对不能靠日本。中国大陆已经放话，如果两岸之间发生事情日本插手的话，中国大陆可能会使用核武，这就是中国大陆的态度。所以日本他的态度就是只是在旁边煽风点火而已。讲到这个这张台独，这个台湾独立万岁。然后最近我们赖清德副总统就说呢，啊，台湾已经主权独立，不是要再宣布台独。请问举这张的时候，中华民国不在吗？中华民国已经成立了，那你举这张什么意思？就是骗票嘛。然后现在又说这个中华民国，然后又要搞台独，就是两边骗票。我这里也骗，这里也骗。在这边呢讲台湾 National Day， 然后在白宫那边呢
在华府那边呢，双向员又是中华民国 ROC， 他两边都要骗票，你知道吗？赖清德现在麻烦了，因为美国对他疑虑非常深，你一旦当选，你是个务实的台独工作者，我美国怎么对中国大陆交代？最重要的是习近平怎么对解放军交代？所以你当选了以后，为什么刚刚龙介相说两岸真的会兵凶战危？因为美国发现说你当选，你是一个务实的台独工作者，你逼的对岸不得不考虑这个武力的问题。所以这个人当选对美国来说呢，美国也是兵凶战危，他假装给神给他说，哎呀，我要帮助台湾怎么样，万一两岸真的发生事情，那美国真的态度就要出来了。所以如果赖清德真的当选，他在当选之前我就让你表态，你不可以再说你是这个台独万岁万万岁，你是台务实的台独工作者。所以现在赖清德在这边扭捏作态，这里也不是，那里也不是，中华民国又是他的表面的说法，然后心里面呢想搞台独，可是美国又反对，所以他现在不晓得怎么办，就是这里也搞，那里也搞，搞到最后不晓得自己在说什么，对不对？所以这张台湾独立万岁，这张变成他现在最大的麻烦。当年是拿来骗票的，现在变成他最大的麻烦。美国看了这一张也会心惊胆跳，对不对？一旦你当选了之后，我觉得两岸之间这种波澜、这种波动，大家难以想象。所以最近的民调说，有超过四成多干嘛的，怕以后两岸会发生战争，然后呢？赖清德当选之后呢，大家更担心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啦，现在赖清德要面对真实的自己，哦，你如果说继续这样乱搞的话，台湾两岸之间可能会被你搞得这个真的乱七八糟，然后下不了台，到时候两岸真的会发生事情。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庶民大头家，现在从鸡蛋到美猪都传出有洗产地的状况。台北市卫生局又抓到了畜产会自己输入的冷冻蛋黄液，没有贴任何的中文标示，开罚30万的罚锾。问题是，检调不是已经针对进口蛋启动调查吗？那怎么现在连秦宇桥这个人都完全不需要现身来说明？哎，所以现在是不是没有查不出来的东西，只有民进党要不要让你看而已吗？斌哥怎么看？一直都是这样啊，只要民进党不高兴，就给你封存30年了，你什么也查不到了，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情了。那我就觉得，你说别的厂商出包也就算，中央畜产会，中央畜产会是什么单位？这是官股的成立的单位，不是吗？那请问一下，你们自己这样带头这样做，是不是在告诉大家什么叫实质转型？由中央畜产会示范给你看，我们就是故意不标，怎么样？就让它全部都变成台湾的蛋液，是这样吗？我一直觉得，现在民进党一直在操作什么？操作，因为林北好油自导自演，所以臭蛋全部都是假，台湾的蛋液都没有问题，进口的也都是好的，都是这些在野党在那边造谣，在那边生事。可是真的是这样吗？现在民众为什么对蛋液没有信心？为什么臭蛋频传？就是因为你整个处理过程有问题嘛。如果你从一开始的哪一个养鸡场养的，然后中间所有的冷链过程全部都告诉我们，然后到了台湾之后，哪里的仓库囤积了，哪里洗选的，到最后卖到哪一家超商，你整个流程全部都公布，那其实今天哪会有什么问题？不会有什么问题啊！喜欢进口蛋就买进口蛋，不喜欢进口蛋就买台湾自己本土蛋，不是都 OK 吗？各取所需啊！但是问题就是你这边遮遮掩掩，那边藏藏匿匿，所以才造成今天这样的状况。你看，要了两个礼拜的资料，到昨天还前天终于才给台北市，而且还不是全部。那请问一下，这种资料这么困难吗？哎，现在是我们不是有一个数位部花了200亿，你们资料是怎样用手写的、哦、是这样吗？还是你们每个人都用背的，跟我们从小背书一样，大家都用背的，然后回去再默写出来，是这样吗？
不然的话，不是全部都数位建档吗？把它调出来不就结了吗？为什么调个资料这么难呢？到现在资料都还没有完全公布，请问一下为什么？那如果你看我们刚上一节讨论的是什么？就是那个卫福部长不是说啊，这一些进来的这一些流向什么东西，其实猪肉都可以自己查。那如果猪肉可以的话，蛋为什么不行？你蛋一样啊，给地方政府账号密码让他去查，为什么不给？为什么不建立这样一个系统？很难吗？叫唐凤教你啊，对不对？还是唐凤只会点面线，其他都不会？我不知道。然后关键的人物到现在都不出来，奇怪了，超市公司到底是什么鬼啊？哎，一个农业部长，一个中央畜产会的董事长，都因为他下台，然后结果到现在徐宇桥躲着就是躲着，死都不出来。然后我提醒大家一件事情哦，你们有没有发觉最近的这个请见案？跟超市案几乎是一模一样，对，完全一样。就是你看嘛，潜舰案是郭喜想办法找一个华侨，这个华侨叫小强，然后叫他去成立一家人头公司，然后想办法接政府的标案。那跟这个到现在不见庐山真面目的秦宇桥不是一模一样吗？秦宇桥搞不好也只是个人头而已，真正是不是因为你农业部内部有人要赚这条钱，你不方便出面，所以找秦宇桥出来？这个秦宇桥就是个人头。不然的话，怎么会把整个事情搞如此乱七八糟呢？你看，民进党这七年多来经手的所有事情，几乎全部都是同样一个步骤，都是这样玩的。那我们还要再被这个烂党玩多久？真的拜托大家，你现在正在支持一个诈骗集团，不要再相信诈骗集团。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请帮忙按一个赞呢。先前六福村废废外逃，结果围捕变猎捕，监察院今天纠正了桃园市政府，理由是重创了政府的形象。问题是，那先前台湾缺疫苗，民众被迫打高端，然后呢还不被国际承认，进口鸡蛋变成了有弊案，还闹出了洗产地的食安风暴，难道都没有重创政府的形象吗？那监察院会查吗？龙介兄，好，这个政府真正有够恶极了啊！监察院大局为重，我讲你若要搁安尼布了，你真正足歹看的啦。啊，这个标准的，恁囝放屁就肠咧大，别人个囝放屁就是肠啊咧烂啦。这下会会吼，咱闽南话叫做狼行嘛，吼、哦。以前呢都是找消防队来捕嘛，后来我们不是讲消防员很累吗？不要捕风抓蛇啊，吼、哦，啊俩搞啊，这搞搞嘛，不然咩哩啊。所以回归到农业局的业务嘛，那因为这是桃园刚好那个时候张善政上来，变成蓝营执政。那整个立法监察院呢，全部都是民进党蔡英文派的，清顺顺的对了。好，那你要纠正，因为蓝营执政的，他只是去围捕、哦、那大家唔捌定定搞嘛？这个狼行唔捌，跟较早迄个秀山迄个搞无同呢？哦，迄是无同款呢？这只是比迄个较巧呢？你无听人咧讲，搞要变做人五千年呢？啊，人要变作狗一罐酒呢？啊，嗯，啊，所以你看迄狗头壳做好的狗，就是人的祖先呢。这人完了，人行就对了。所以当时手忙脚乱，那就因为啊，他一个专员摆拍，一个摆拍嘛。好，那你现在纠正他说重创政府形象，我拜托诶，恁几个哦，给我加两对巴西的吧，臭光光玩家。嫁了啊！我被兼洗，西能变洗产地哦。然后能炒一公有包膜，有包膜，结果事实证明起来无镀膜。哎，拜托哎，林律师是公开讲白贼话，你公然说谎，这个政府没有重创形象啊？迪巴利白莱克多巴胺的，搞我美国先生，加拿大先生。